开戏啊、哦、可以开始了哈。好，我们就会议开始哈。今天我们要继续协商的就是农民退休除金条例草案、枪炮弹药盗窃管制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外衣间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公务员惩戒委员会组织法及公务员惩戒法修正草案等案相关事宜哈。那是接下来我就介绍一下今天行政院所属的各位所长及代表。啊，首先介绍农委会陈吉仲主任委员。农委会辅导处的王东良执行秘书。接下来是介绍财政部，财政部来了吗？来，已经有来了，有，因为，那这嘛选公条例，对，选公是表，好，这一条的理会，所以财政部也是委，对，好，好，那我就介绍财政部，国库署李智慧组长，户税署杨纯廷专门委员，然后国家发展委员会人力发展处阮伟芳专门委员，劳动部劳工保险局陈玄是吧？陈玄啊，副局长啊，玄啊，卫生福利部社会保险司陈淑慧科长，教育部人事处林妙珍副处长。行政院人事行政总处主编人力处王家玉专门委员，行政院主计总处公务预算处刘家伟专门委员，金融监督管理委员会银行局刘万基组长，法务部林鸿文参事。好，介绍完毕。一定安心来讲这个一万年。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说各位各位总召哈、各位党团代表有一件事情，大概我们先做一个决定。那要决定之前，我把这个文字在这边宣读一下，那看大家有什么意见再提出来哈。决定事项：针对第十届第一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议程有关同意权之行使，定于5月26日星期二上午进行本院司法及法制委员会报告审查，行政院函送促进转型正义委员会委员提名名单，更换提名专任委员杨翠为主任委员，叶红林为副主任委员，专任委员彭元玉为兼任委员，另新提名王增勇、林家范及陈宇环等三人为专任委员，新提名徐伟群及蔡志伟等二人为兼任委员，请同意案投票表决。5月26日星期二下午改继续进行讨论事项，并不处理临时提案。啊，你听我。白话文就是讲，咱拜二本来是上午是处长。下午 NCC， 那我们下午 NCC 就不处理了，改为继续审查法案，大家想想。那上午 NCC 就好、大家踊跃出席表示赞成，好不好？好，这样。好，按照后这朵就这样。好，那就全部同意先我的签名，全部同意就要请他讲下面。院长、主席，那个处理临时提案还是可以处理啦。就是礼拜二啊，看你们二级要结束了啦，二级要结束了，下会期的事情了、可以处理吗？反正那一下下而已啊，几分钟而已。啊，看各党团的意见，没有意见。你要处理临时提案哈、就几分钟而已，就不是几分钟而已啦哈、你要是在几点钟来行，那因为那议程也不确定了哈。那只要今天我们要审查，要处理把所有法案处理完毕的话，那是一回事；没有处理的话，礼拜二继续处理嘛。好、
啊，这你临时提案是处理完毕以后处理啊？对啊，那一下下而已、啊啊。因为这会期就结束了，临期什么？你只是给行政部门一个第二天的行政作业的那个执行的，还有临时会前还是可以到那个。不是啊。临时会，临时会是你，临时会还没怎么说着急？临时会你也没有提案的权利嘛？临时会着急，你们三个人怎么着急？让现管你就没有召集临时会的权利嘛？啊，临时会的时候。好，那不谈临时会，我是说下礼拜二就是临时提案几分钟，就是念一念就过了嘛。会议通常会议最后的时候有没有这样处理的？如果时间到了，没有人在谈。这个不是。能够背呀、啊，昨天是下礼拜五吧？下礼拜二。下个总事情，总事情不处理了啊。啊，我刚刚是说下礼拜二不是要处理临时提案。他说不处理了。下礼拜就是都不处理临时提案。对呀、啊，我要你老熬一下最详细的好了，要卡欠的了，好，好不好？好，好，我们就这样决定哈。好，那现在就来进行。哎呀，签名。啊，签名，有，现在大家签名哈，大家签名。好，那现在就来进行这个进行法案哈啊，我们就来进行《农民退休除金条例草案》第七条条文哈。那要不要再宣读？因为大家都已经知道。啊，我话都没够宣读啊哈。那来看大家的意见怎么样？来，那个农会主委先说明一下，那个人。讲一下嘛，好，来，请农委会陈主委说明一下。院长、各总召，还有各党团所有的委员，那非常感谢所有的朝野各政党支持农民退休除金制度。那在这里，我先第一点跟各位所有的委员报告是，大家都一直要来把农民退休制度建立，但之前为什么会那么难建立，就是因为有牵涉到第一个要跨族群的这一个公平性，也牵涉到既有的老农津贴的领取。那我在这里要跟所有委员报告，我们会提到立法院的这个版本是事先已经跟所有的社会学者都讨论过的这样的一个版本。因为之前农民退休制度到底是要用年金制度还是用老农津贴跟除金，其实这个有太多的方案的这一个讨论，那这个都是已经在外面包括所有的学术界专业的这一个学者专家都同意以后，我们才提一个所谓的农民退休除金制度，以老农津贴当基础年金，再加上农民的一个除金的这一个部分，我想第一点说明。第二点，其实在整个经济委员会的审查过程都非常顺利，只剩第七条。那第七条里面可能就是有不同的版本，那在这里要特别跟所有的委员报告也拜托，就是说第一个，因为它是一个除金，所以绝对是要相对提拨，它不是一个福利。那如果相对提拨，我们还是认为最好的方式是所谓的一比一的相对提拨。第二点，那到底要提拨的比率上限多少？那我想最主要是考虑到农民退休以后，他在农村他可以一个安定生活这样的一个水准，以及也要考虑到包括劳工的每个月现在他所提领的部分。那所以我们最后才有一个行政院有这样的一个折中版本的 10% 这样的一个上限。那我想如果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全国的农民应该都非常的高兴。那在此再次感谢，也代表所有的农民对朝野政党立委对农民退休除金制度的支持。以上。来，接下来看大家。好，来，国民党团来。好，谢谢院长。各位同仁大家好。有关农民退休除金条例我有代表国民党提出一个版本，那跟大家报告我们的版本跟行政院的差别在哪里。民进党的农委会行政院出来的版本是它的提拨比例是1%-6%之间，那政府跟农民的提拨比例是1:1。那国民党的版本是希望农民可以提拨比例提高到10%，那政府跟农民提拨比例提拨提高到1:1.5。那为什么国民党有这么一个提案呢？要跟大家就说明。那行政院的版本说，假设农民提拨35年，到65岁退休的时候，
他可以拿到26,349元。再讲一次，每个月啊？对，26,349元。但是你会觉得26,000很多，但是院长、柯总都还有在座的先进很清楚，龙委也没讲清楚，这26,000是35年后。再讲一次，都很重要，35年后的26,000。那你假设用2%的考虑2%考虑通货膨胀的结果，其实现值啊，现在的价值是13,000，就是一半而已啦，就是一半而已。好，那所以我们提国民党的版本就是希望把提拨比例上限6%提高到10%，政府对民众的提拨的比例从一提拨到对比1.5%，那这样子的结果，35年后，农民可以领多少？可以领43,700元。我那个觉得40,000多很高啊，但是再讲一次，这是35年后的43,000。那假设折算成现值多少钱？21,850元，比现在的劳工最基本的工资，最基本的工资，最低工资23,800元还少。所以再讲一次，我们的版本虽然到时候35年后可以领到43,700元，但是折算成现值只有21,850元，比现在的劳工最基本的工资23,800元都不到。所以我的想法是，既然蔡政府口口声声说要照顾农民，我觉得以现在行政院的版本不足以照顾农民，所以国民党团才会做这样的一个修正，提出相对的版本。那当然在经济委员会协商的时候，陈主委也讲啊，这考虑到农民跟其他劳工或者公教人员的衡平，但是我们这样的论述，我们这样的结果根本就是以现在现值来看，这21,850元根本不会造成各类别之间的失衡的情况，还相对比劳工还相对不足，所以我们提出经过充分考量之后提出这样一个版本。你觉得好，王委员。好，我在做一个补充哈，这个在经济委员会有相当冗长的一个讨论，那我们本党的一个意见基本上是支持郑明忠委员的一个提案。他刚刚的论述基础很清楚的是，要告诉大家的是，这个是35年后的他所要领，这是真看得到，但是实际上领不到也吃不到的东西，是35年后带当去领到的东西，跟我们现在的一般的保险制度，我是马上要领，领会到的，这马上吃会到的，这是不一样的。所以它有所谓的折算的一个基础，根据通货膨胀的来折算的一个比例，所以35年之后的这样的金额其实是不高的哈。这是第一点，我要做一个补充。第二点，我非常感谢我们朝野协商的过程里面，大家一致的觉得说应该要把6%提高到10%，这个是我觉得很安慰，就是我们朝野其实基本上都是想要去照顾农民，所以对6%提高10%，所有的经济委员会当然大家有一个共识，包括那个农委会到最后伊嘛同意啦吼，所以这个部分10%，我是感觉讲我们大概今天我们希望能够
确定10%，但是我们希望为了照顾我们的青农，或者我们应该更鼓励的鼓励更多的年轻人来返乡务农，让我们农业做一个彻底的转型，或者让我们的新农业能够继续蓬勃的发展。我觉得不应该去考虑50岁以下才可以投保10%，这个部分应该排除。我希望农委会不要再坚持，这是第二点意见。第三点没意见，提拨的比例是1:1或者1:1.5，我想我相当曹委先生跟论述的时候，我觉得我很佩服我们郭郭文委，他一句话就讲中了这个条例比例的问题，核心的问题在哪里？这是农民爱提钱出来，进入到提拨相对的比例嘛。咱看所有的，我现在比较希望的是说，我们不要用其他的保险来做比较，我比较较希望的是讲。咱用农渔民，拢是你农委会主管的来做一个比较。农委会对农渔民的照顾，希望是一体的，是一致的。所以渔民伊的保费是23,800，但是农渔民有一个好处，他们是每一年大概会当有15%的集聚，会当去做调整。就是讲，咱若感觉讲，伊感觉讲我会当报较悬的，伊就会当调整嘛。但是农民这是私底下给呢，这是一辈子就是这个价格，也不要多，他就最低工资。我讲我要调拨较悬嘛，不要多啊。这是第一个，我觉得农民的部分跟渔民本身都有差别啊。对农民来讲，我感觉照顾的比较上需要咱来补强的部分，这第一点。第二点，渔保的部分、渔民的部分，政府是补助80%。农民是渔民是负担20%，但是农民出境保险的部分，这个部分相对的，伊嘛无这款优惠啦吼，逐针钱拢爱靠伊家己本身提出来，我提偌济，政府偌济，所以基于这个原则上，假设我们今天真的要照顾农渔民，郭国文讲的2,4,6,3,6,9，其实就是1:1.5的意思了吼。郭国文，你的这个主张就是相当正确的，跟国民党的主张是一样的。啊，我呢，我今天你看呢，你伫现场，你阿咧协商的时候，我你所讲的，我感觉论述最清楚，最清楚的就是2,4,6,3,6,9，就是1.5倍的意思。啊，所以今天我感觉讲，徛咧咱政府了吼，尤其我看到很多农委会主委，包括我们蔡政府的。很多农业场、农业会场合的讲的就是我们要照顾农民，让农民有一个退休后安定的生活跟生活上的保障。咱要怎保障？我就希望讲10%确定过来了后，咱希望政府跟农民的提拨比例是1:1.5，咱让农民会当得到较安定的照顾，和咱的少年人最重要的。我们的年轻人，因愿意倒来增加做事，因愿意带动新农业，因为因将来刚刚因务忙因投入农业变成他的职业嘛。你要让农业变成个职业，你就是要请求公务人员还有保障嘛。啊，所以1:1.5，咱才能吸引这些年轻人。结果我站在农业关的一立场，我支持主委照顾农民，但是要1:5啦，吼，以上。好，谢谢欧伟。来，时代力量这边就是我们时代力量，我们表现说他好，实力控起来。我怎样？我先给他去了哈。时代力量，我们支持提缴比例是10%，哦，我们支持10%。那至于1或1.5倍，我想就听大家的意见哈，我们没有一定的立场。但是那个在提拨年龄这个年龄，我们也是支持，就是要。让更多的青农来从事农业，所以我们希望不要有年龄的限制。好，以上。好。哎，你要讲还是吼？国文来讲。来，民众党。来，民众党来。邱委。哦，那个基本上我们也是接受这个10%的哈。那提缴1或1.5倍，这个我们也都接受。但是这个年龄的限制，我们也是希望不要把它定死，因为这样。其实现在我们这个后疫情时代，其实未来这个新农业跟青农返乡这一块，其实我们都要用另外一个比较开放的态度来去看，哦，所以这个年龄的限制，我们希望说可以，哦，不要限得那么死，好不好？谢谢。
谢谢邱委员。然后我们本党请哈，我们中央院委员哈，注意听解，注意听解。来，我想哈，那个大家理解一下，目前有一个退休储金的劳退是最典型的啦。劳退目前的退休储金提拨上限是6%，个人自己提拨，他是个人储户，雇主固定提拨6%。好，那目前呢，677万的劳工退休保险投保人数，就是这个退休储金参加的有677万，有8%的人，52万是有参加自提的，只有8%，意思说677万当中有625万的人是老板6%存进去之后，劳工自己没有提拨半毛钱呐、但是有提拨的这52万当中呢，有85%的人是提拨到6%了，提到紧绷了。那我要说明是说，退休储金这个概念，农委会愿意来推动，我们也非常的支持。但它呈现两极化，就是不想参加的一堆，想参加的就会提拨到上限。所以呢，当国民党、我们党的朋友提到说，为什么农委会要定6%？因为跟劳退接近，劳退也是提拨6%，但是精神上有所不同。因为精神上呢，农委会的这个6%呢是一对一，是鼓励的性质，但是劳退的那雇主的6%，它是一个基础，就是它就是一个固定的投入。那目前我们的农委会是把老农津贴当作是政府自提的，那雇主的6%的意思是基础年金，至于农民自己提拨的，我们政府再另外拨1:1的来一个帮助。那我个人都是很支持我们同僚当中，不管是要支持1:1.5，还是支持提供从6%提到10%，这都是很好的方向。但是呢，这个政策目前在试办，试办就是说我们现在不晓得农民的心情想法是什么。如果一开始我们就把所有的政策工具都投入孤注一掷，却不能得到我们预期的覆盖率，目前预估覆盖率是2%，所以我们建议既然是试行，我们是不是先从行政院版的6%，好，然后1:1来推动。但是呢，其实刚刚几位包括我们民众党提到的，那6%的话提到了10%，要不要加个年龄的限制50岁，这个都是可以讨论。但是今天大家在这里加码，就要想象一下，目前退休储金制度在劳工的部分还是在一个有待开发，我们希望说我们稳健的进行，我们要支持一个稳健的改革。以上说明。我看这个各党团都有不同意见的哈，这个案我看今天没有办法结论，我们就本案就好。因为等一下马上出，你让要讲的，不然因为各党团都有讲哈，你都没有讲清楚，不好。差不多了，我有见到你，你让他讲，你没猜到，你讲不才讲。他讲的就没有，大概等一下要显现。现在各党团事实上都已经有讲，本来就要协商了，要等你们翁鸿金说今天才可以来拖油，我们这个案子卡在这里。今天很多案子，那我来叫单沙刚啊嘞，我等个礼拜结单，你要给我换人。单沙刚，快过来，今晚不是加国事论坛了啦。这是一个各党对于政策选择性的问题而已啦。等一下马上就要处理第二案，就要处理，大概板不贴贴呀。你今晚彼此说服自己。所以啊，大概行政党党龙白讲了，但是避免怎样变得像案了、啊。所以在这里的时候，每个都要宣传发言的，那不是国事论坛了。我请你两位讲哦，等下代各党两个代表上去讲，通三组通过也可以讲。我们今天所有人，包括提案委员，我们都在这里啊。陈立伟也是提案委员的，大概在这个题目上面都心知肚明。我拜托，我们两个讲了，你大概讲，你那个讲者，这不是最宣传的了。我讲，刚才听一听哦，好。因为各党的立场都已经讲明了啦，那、如果要再讲，大家拢知影，会花很多时间吼，后面的一层就没有。然后中央边的分析很清楚，大家拢大家拢清清楚嘛。但你现在颁布党给各党负责就好，在这里也在讲那些都是没有办法彼此说服的。建议这样啦，我们现在我们到底要怎样？我现在也不会告诉你，等一下拿出来，我们要开党团会议嘛，对不对？我们有好吧。经过三次的协商啦，其实大家的意见都很固定啦。那个，不是啊，刚刚中央新闻已经有说啦，他这个如果要跟劳工来做比拟，我觉得这样子不是只在同步的。那你各党有表决权，的部分跟农民的部分，他的基础点根本就不一样啊。这个早就要协商，24、36、39本来就是大家要处理嘛，各政党都同意的啊。好。因为今天有很多案子要处理，那本案的各党团队有发表意见，都已经讲明了，所以本案我们现在就保留，那留到宴会大家再去谈好了。好，本案保留，谢谢大家，好，继续。协商就协商。
所以你们要表决，现在是不要处理还是怎样？你们要表决的，是你们说的，那是你说的啊。现在是不要协商了。好了，好，这个啊，协商的结论哈。你这卖艺术是要来过节注意啊？艺术，安尼等下要安怎表决？你是要过节注意尔？艺术就是讲叫阮来只陪。啊，伊讲个来只个龙。啊，那就无算。你艺术讲这卖开始开委员会就对啦。无啦，因为大家咱这讨论几个，讨论这个在委员会讨论很久很久了，像这样了哈。等一下，等一下，你要去想怎么处理。我们就讲了没有什么关系。好，在这里没有达成共识哈。那第七条条文保留送院会处。处理其余条文，经照协商及审查会审查结果通过。好，啊、就这样。无啦，等一下，等一下，要协商个袂好，你不能讲叫上下两位。不，那个我补充说明一下哈，起码咱的歧义点就是在那个比例提拨的趴数跟1:1还是1:1.5，所有的歧义点就在第七条而已啦。那其他的条文，我们在委员会的时候两次协商，他们都同意，他们对啊，两次协三两次协商，大家都同意了，所以我们只是在等一下，这个同意啊，那个党都同意啊，那个经验拜托不同意啊，不是啦，大家同意的是。民众党邱显成讲的最有道理啊，启动家务，但慢转，大家去管得好嘛，知道吧？邱成远，哎，院长啊，你委员会大家都同意啊，对呀，谁不同意啊？你们是啦，你们跟我请坐。委员会，你好运哦。那个，大家怎么加码不要紧，然后各党负责，好不好？我是招委，我说明一下好不好？委员会有共识的嘛？我跟你讲，现在不是只有10%的问题嘛？啊，现在还有那个提拨比例是1:1还是1:1.5嘛？这两个部分呢？十趴有没有问题？有同意要增加，没有同意比例，没10%啦，没讲10%，我同学你跟你讲的啦，跟你跟你讲的，1.5倍，我们是要增加，没有说1.5倍，我们休息10分钟。啊。哎，有同意就有签，没有签什么同意？南哥赌了。委员会的10%是大家都同意的，哎，就以，知道吗？委员会先，委员会10%，大家都有同意，那我就提来这里讲哎。那经济委员会，哎，你主持的委员会10%，大家都同意，有人没有同意？委员会啊，你不要乱讲。委员会没有同意10%，是协商的现场。有陈廷飞委员、黄世杰委员，委员会的10%是大家都同意的吗？委员会没有这样讲，委员会没有这样讲。委员会没有这样讲。各位，各位，委员会长，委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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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长，党都同意，委员会都同意，怎么还要拿来这里？同意就赢，有枪毙啊！你有过枪毙？不是啊，我们委员会通过的，有啦，委员会有啦，有啊。你别用你啦，我上位，你怎么会？没有，你违背委员会的意思啊！那个主席要出来讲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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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有。委员会长怕是大家都同意。同意的嘛。1:1啦，1:1.5啦。对不对？哪有这样子的？我来这边讲，你干什么？我拿不够10%了。有了，你讲的大家都好啊。现在你要溜走了，版本又是男子汉。我接一点，我接一点。我可以请我们大家同意，然后1:1。哎呀。
哎，大家要负责一点了哈。所有政策选择是各党去显现嘛，那要不所有人要接受国民党，我说要推出曹小翔怎样，那个不要这样，南海欧美都啦。哎，好，我们现在就表演不面头了。我们现在继续开会哈，那接下来就延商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那。好，好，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现在我们就开始，我介绍一下哈，现在这个列席的行政院所属的所长及代表哈。首先介绍内政部陈宗彦政务次长，好，警政署陈家清署长，刑事局黄明昭局长，保安组林国清组长，人民会一万纳威副主任委员，中国国家处王瑞银处长，曾新忠科长，还有司法院刑事厅彭信敏厅长，法务部陈明堂政务次长，检察司张长辉主任检察官，国防部军备局盛杰先副局长，王文宏科长，经济部标准检验局赖俊杰组长，财政部官务署陈泰明检政集合，曾志新科长。好，那我们现在就针对这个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哈，这个部分，因为大家看一下，实力党有提一个附带决议，要不要？院长，有关于附带决议的问题哦，我们在曹海翔从来不处理，因为到法案通过以后，各党还会提附带决议，那时候各党去负责。好，要怎么修？怎么赞成、反对以后，那时候再处理的。所以从来没有在审查法案的时候协商说在协商附带决议的，因为蛋姐哥出来前面我们提的满载嘛。那最后的时候，各党去负责，好不好？好，就那结果就实力党就好，这个又告诉你说不要管战了。好，也许我们会提啊，你也是会提啊。那内政部现在内政部有一个有提一个修正条文呐、啊。那这个要是不是管委员你来说明一下？枪炮是不是好？这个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好，那院版进来以后呢，我们在委员会协商出去的时候，那因为我们不分党派的原住民委员，对于原住民猎人他们使用枪械应该使用自制手枪的问题一直大声疾呼，还有就是对于说自制手枪的安全性的问题，还有很容易轻易触法的问题哈，就提出非常非常多。替这个族人哈来大力的争取啊，所以呢就又用第二轮哈加进来第20条的修正案进来，这个本来是院版没有进来的，那加进来以后呢整体就是院版哈所修订的条文跟第20条新增加修订的条文所有的版本都协商完成哈，那包括附带决议，那是很感谢大家都有忍耐，都有这个相互的这个体谅，各自哈的关切。那修完已经有签署完成哈，但是就是说今天在协商的场合哈，大家还是希望能够有一些意见，还是要再度表达哈，留下一个记录。所以今天大概是这个情况哈，跟院长跟大家报告。好，那大家就请看这个立法院党团协商的，立法院的。就是说委员会哈、委员会的协商的这个就是协商的结论嘛哈、那看大家没有意见，那就我都签了，给安置掉了。好，那你有签吗？都有签，都有签了。
啊，那就通过嘛，哈。好，这个就通过啊。表示一下，这次要非常谢谢管碧林招委啊，那个来安排这次的会议，也经过了几次的协商，但是我们原住民委员呢，是勉强接受了哈、哦，但我不知道勉强接受现在的修正的版本，就是警政署已经把原住民族自制猎枪的主要零件弹药啊已经除罪化了啊。那不要说以后原住民的猎人每次出去就动辄得救，招致刑法的论处，但是这一次警政署是没有接受自制枪支了啊。那认为原住民如果是纳入自制枪支的话，这个字句加入的话，会有枪支管理的问题。这个是警政署一直坚决没有同意。但是我在这里是代表我们三地原住民了、啊、哈，廖国栋委员跟曾天才委员都平地原住民，他们是打鱼的。我这个民族是打猎的哈，那我在这边是特别强调，打鱼不可以讲话了啊。原住民猎人呢，他有权利使用安全的枪支，含自制枪支。对于自制猎枪的定义呢，内政部应该要跟原民会、跟原住民的猎人呢，要多多沟通了。因为在日据时代的时候，警政署你们调查，我们原住民的部落也是使用自制枪支来进行狩猎的活动啊、哦。那第二个呢？那个我们相关的管理办法，那内政部应该跟国防部、原民会啊，要怎么样使用安全枪支，不要拘泥自制两个字啊。那将来内政部是不是可以跟国防部联勤兵工厂来制作呢？或是请国防部代为办理采购的方式较为精良、安全的自制枪支来提供给原住民使用，这个应该也是这个选项之一了哈。所以。我在这边，是对这次的修正的版本，我不是不尽满意了，啊，我是希望说我们原住民的猎人，啊，要保留他的传统的打猎的文化，但是要使用安全的枪支，包括自制枪支这样子。好，谢谢黄委员，廖委员。好，谢谢院长哈，本届第一次来参加有关枪炮弹药刀械管制条例的这个协商，那么现在看到的条文呐、啊，刚刚。我的弟兄啊，洪委员特别提到了山地原住民跟平地原住民的差异哈。那么在我们的文字当中，猎枪跟鱼枪是分别列在这个程序里面。我想问内政部的警政署，猎枪跟鱼枪的差异是什么？能不能在这里有一个比较清楚的定义啊？还是你们反正就是枪？那鱼枪跟猎枪有什么差别？你们在管理上有，你们知不知道怎么差别？管理上哦，一个是在潜水，潜到水里面，一个是跑到深山里面去执行的哦。鱼枪有没有拿？警政署，跟委员报告哈、哦，那个猎枪是它可以用它那个金属啊、金属来火药。火药金属来发射的，那个鱼枪是用弹力方式的，像有稍微磨尖的箭，用弹力那个发射出去射的这些，比方说海中的鱼的啊，这样的一个区隔，它构造是有这样区隔。像子弹也不一样。对，没错。这你们在将来在管理上，这个要分得非常清楚，尤其上了法庭以后都是枪，啊，鱼枪是鱼枪。没有那个子弹，就是弹力而已，啊，不至于致人于死。但是那一般的那个猎枪恐怕，跟委员说明未来管理办法，我们会跟原民会一起来共同。对，我要跟你们讲的就是管理办法的部分要很精细。这个我们会跟原民会这边一起共同来努力，哦、好。好，那这个案好，现在我们就照原来的委员会的意见通过了哈。等一下，那个院长，因为你还没有讲到这个程序，现在还是12条，还是全部泛谈？全部泛谈吗？那么关于我们现在在附带决议的第5点呐、啊，我请警政署再注意一下，现在这个条文是我们。请政府跟原民会的哈，我们这里写的是请原民会广泛邀集各界共同积极协商讨论，针对开放式自制猎枪以及相关配套管理措施，于1年内
哇，一年以后不知道发生多少的事情。我说短时间，跟廖委员报告，这个当初大家都协商的很深入以后，拉出这个时间的。那是有故啦，一年。但是委员会那时候都已经有上线。现在是这个是已经有结论了。协商结论了，那今天是拿到超协商来向大家报告一下。那好，我们会都签完了，先读过了。我们会请哈警政署啊相关部会来跟原民会，就是说跟原民会密切联系啦，就是说要怎么样让原住民哈在这一方面啊能够获得更多的这个保障。现在既有的本来就有一个管理办法，只是不够严谨嘛。你们一定要一年以后你才能够这个都已经是协商结论签完的东西。这个是协商。结论要改以后又得要全部重来。好，廖委员就换一个就好吧。刚刚就已经说好，说你们没有，我们就是通过我们的协商结论，但是我们委员们来这里还是表达一下我们的意见，都全部都签了，廖委员也签了，廖委员都这个党边的人来签了啦，都签了。我忘了有没有签，让政委也讲一下话。廖委员签在第一行最明显。对的，好，我没有签哦。我们让我们政委员还没有讲话，让他讲一下，来讲一下。你先，我先没有关系的，因为党边签的。彭委员签的。院长哈，还有各党团哈，这个有关原住民族的自式猎枪啊，我们在日记时代就是使用原住民的，就是猎枪，就是自式猎枪哈。那枪炮弹药盗窃管制条例修正之后，我们才开始被制定之后，民国七十几年制定之后，我们才开始被限制哈。这个历史让大家了解一下。那原住民需要自式猎枪是为了安全哈，为了安全。那内政部警政署在105年就委托中央警察大学来针对原住民自式猎枪的可行性的委托研究，106年，中央警察大学完成了这个研究报告，在研究报告里面就是认为可行啊，可行。所以106年的11月，在内政委员会，在我咨询内政部部长，还有现在的警政署署长。都承诺要往自式猎枪的方向去努力啊，这是106年啊，所以到现在啊，107、108，现在是109了哈、啊，所以啊，对这个自式猎枪没有被列入啊，我们是非常的遗憾，所以这个广招委哈、啊，他也谢谢他能够把我们列入这个20条的条文。啊，但是对我们来说有很多的疑虑，啊，那当然虽然有附带决议说要一年内，事实上我刚刚讲前面已经3年的了，啊，所以一年其实是太久，而且只是专案报告而已，要弄到条文还早，所以也不要那么担心，啊，所以这个部分能退就退，我们就像我们这样退的很大。好，这是一个要特别来跟大家来说明的部分哈，所以这个部分呢，因为我要建议，我要拜托内政部警政署哈，对于第20条的条文的处理啊，它虽然很冠冕堂皇的明文是除罪化，但是你们的警察的这个做法哈，只要是有20条。的情形全部就移送，你们没有去做决定，你们没有自己做决定哦，这个是啊，这个罚钱就好了，你们都是移送给地检由检察官来去做决定，这个其实是不应该的，可以做调整啊，做这样的一个建议啊。以上，谢谢郑委员，我看这个就已经都有结论了哈，那我们刚才三位委员提的我们相关部门内政部啊、警政署啊，我们在执行方面呢、啊，一定要对原住民一定要尊重，而且尽可能哈、这个跟原民会啊有更多的共识哈、好，要对原住民的权利要一定要尽到保障的责任了哈、那有关于这个部分呢、啊，我们就这样就通过，好，照委员会的协商结论通过，好。
那现在休息十分钟。
冠他们让我们先进行，然后他们有意见他们会再陈述。好，我们继续开会哈。好，继续开会，我们就后来我再介绍一遍啦，介绍个功夫者啦。法务部政务次长陈明堂先生啊，来的矫正署署长黄俊堂先生。那司法院彭信敏巡视厅厅长。好，那现在我们就针对这个。民众党还有说先。武功啊，让他开始进来。外衣间条例。我们现在针对外衣间条例部分条文修正草案哈，来进行研商。那要不要谁来先讲话？法务部，请法务部先说明好了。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先生，那有关于这个外衣间条例有第四条跟第十四条。第四条，法务部是建议呢，是按照邱志伟委员的提案呢，哈，来通过，因为这个是针对说累犯，过去我们排除的累犯呢，因为没有考虑到说有的是前犯是轻罪，前犯是轻罪的构成累犯的，哦，造成呢不能到外衣间来，这个有点过苛，尤其现在。我们法务部行政也有提案到送到大院来审查的，有关于这个假释呢，也是轻罪，不要撤销假释这个部分哈。请委员呢一并来做参考。那至于李桂明委员所提的这个修正动议里面呢，有提到235条等有关于保护私密影像的部分呢，那我们认为说这个部分是属于刑责加重的部分呐。当然，这个礼拜三。在司法系法制委员会有做审查，虽然没有完全通过，那法务部并不是反对这个条文，是说在这个修正条文里面的那个刑度可以再做考量哈，免得有失衡的地方，并不是反对那个部分呢，是在刑法里面的叫加重哈，我们是建议在那边处理。而这里的话呢，把所有的条文都纳入说不能到外衣间去呢，那事实上还有其他像杀人呐、那等等这些，那是不是全部都要拿掉？这恐怕会有。是的，第二，这两个，因为这两个的保护法益不同。至于这个时代力量所提的，关于贪污治罪条例跟经济犯罪、重大经济犯罪这一部分的话呢，经过周春敏招委呢，有经过几次的协商，哦，包括院会、委员会的协商，包括党团协商，都有提出来。所以我们也参酌大家意见呢，是不是以附带决议方式呢？我们也不要说个别罪在里面说排除哦，因为贪污罪条例它有大有小。经济犯罪呢，可能也有它的大小问题，所以呢，也不要过全部的排除。我们在遴选办法、授权的遴选办法里面呢，对于，就是如何认定纤维有据呢？对于这个法院判决的没收款，还有要缴回一定数额的比例或比例的呢，符合资格，我们在那边来做修正，其实比较好。那至于十四条的部分，时代力量是提出来说，贪污犯不适用缩刑，这个是跟外衣间的这个鼓励呢，可能有所违背。我们也建议说，这一条是不是不要特别针对特定的犯罪来做处理？以上报告。好，来，金。啊，不，先讲。不，先讲，好啦，伊我提案吼。其实吼，既然不是新案啦，是旧案吼。第九届已经经过委员会审查了，两届超越协商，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没有办法完成三读吼，所以第十届又重新提出了吼。外间是一个矫正机关哦，它是一个受刑人必须在里面有高强度的体力劳动哦，但是。相对比较低强度的管理，哦，所以也相端的处遇阶段性的处遇，就是为了让这些受刑人能够未来回到社会做一个衔接的阶段，哦，所以它跟一般的监所最大的不同是说，低强度管理之外，它可以有一个反亲探亲假，反家探亲了，哈，哦，所以因为有这个制度上的设计，受刑人可以逐步来衔接回到社会。所以，因为反家探亲假，你要有一些罪行必须要排除，因为你反家探亲的时候，有可能再犯的时候，这些比如说毒品犯，比如说性侵犯，比如说这个脱逃犯，啊，这些有可能利用反家探亲绕跑啊，或者再犯的，这个就不在这个外间遴选资格哈，所以目前针对大法官775号这个解释里面，对累犯，不能说
不论情节轻重都是加二分之一，你必须视情节轻重哈。那现行的外间的条例并没有把四十七、七十五号的精神放进里面哈。譬如说再犯，比如说他两罪间隔超过五年以上，比如说他在五年杀两个人，但是时间超过五年，他就可以去外间，再犯可以去外间。我也收到很多陈情，累犯前案是违罪，比如说啊，他可能一颗罚金宣告两个月、三个月，因为说累犯的限制，他就不能去外间。所以我们这次的修正不是针对累犯做放宽，是做一些横平性的调整。再犯，各位试想想，再犯可以去这个外间，那累犯因为前罪是违罪，他就卡在累犯的限制，就不能去外间。所以，这次修法不是针对特定人，也不是针对特定对象。我是觉得这是一个追求整个外间制度横平性的调整哈，所以我把这个累犯设立一个弹书，前罪如果是六个月徒刑宣告已执行完毕者不再实现，大家也承认，法务部也都支持，教化效果还是外间比较好。对于这种再犯可以去，累犯违罪违累犯不能去的这个横平性不足的问题，我想利用这个修法来做调整。啊，至于说国民党所提出，或者时代力量的先进所提出，把特定的罪行把它放进去里面，我想这个部分法务部也跟大家做说明，比方说你要把贪污犯要不能作为遴选资格，那以后有人说那其他杀人犯也不行啊，或者中包这个其他的罪行也不行的话，这个整个体系都会受到影响哈。所以现在所排除遴选资格之外在外的，就是在回家探亲期间有再犯之余的罪行，所以至于说我们特定的罪行是不是要放入这个要排除在遴选资格，我想这个日后可能法务部会提出一个针对整个外间整个制度的检讨我想这个部分我们再来讨论。那今天的法案很单纯，就是把这个遴选资格针对累犯的部分做一些横平性的调整，让前一罪是违罪的部分可以具有这个遴选资格。以上。好。各位对本案还有没有意见？好，邱总长。主席各位同仁，那就这个部分为什么我们提这个案也非常感谢矫正署有给我一个这个现在的这个贪污犯及重大经济犯罪者犯罪所得缴交了在外役间缴交的这个报告，那我也有提供给这个总召那就是大家可以看到重大经济犯罪的部分，它是依照法务部的标准，它必须是五千万以上就是说这个犯罪所得五千万以上然后这个它才会被列为这个重大经济犯罪。那这我们为什么会认为说贪污犯贪污治罪条例的收容人跟重大经济犯的收容人，他应该要缴交犯罪所得之后才能够有去申报外役监的资格一个部分，当然就是说大家可以看到目前的外役监他不只是说可以缩刑然后他还可以放假，那缩刑依照这个第一级的犯人的话，他的收容人的话，他基本上缩刑等于关一天的话就抵两天。那在自强外役监、明德外役监跟巴德外役监，他的这个贪污治罪条例的收容人都高达两成以上占全台湾的这个外役监的收容人大概才两千人，然后他占了快这个两成以上。那其中重大经济犯罪，就是我刚刚讲依照矫正署提供的资料，九十六个人里面只有九个人缴回这个犯罪所得然后这个，所以当然大家会认为说这个犯罪所得都已经五千万以上，有的甚至数亿元是数十亿元那他又可以去外役监的话，那过了不久他又假释出来之后又坐享了这个犯罪所得的利益所以这个部分当然就是大家社会上是会非常反对的。那贪污治罪条例的部分，根据矫正署的统计他目前在监的人数总共有这个在外役监有211位那其中有缴毕犯罪所得的有只有 52% 所以我们的条文就是希望说因为他在这个
这个条文，这个第四条的这个部分哈，它其实本来的条文设计，它就有一个叫做有圈毁实据的哈，表示说例如为了悔改哈，然后适合到外役间去作业的。那如果说他连这一个哈是5000万以上的犯罪所得，他都一毛钱他都不愿意缴。好、哦，那如何能够判断说他有这个犯罪这个圈毁的实据？好、哦，所以我们这个条文事实上是把这一个圈毁实据能够进一步把它具体化了。哈、哦，就是说圈毁实据事实上缴回犯罪所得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标准。好、哦，那之前跟署长讨论，哈、哦，署长会讲说，哎，这个贪污犯哈、哦，贪污治罪条例的受容人211位，他并不是在这个外役监里面是第一位。好、哦，那诈欺犯才是第一位。好、哦，我当然知道，哈、哦，这个诈欺犯是第一位。问题是诈欺犯占我国这个60000的收容人里面，哈、哦、的比例有多少？其实比例是非常高的。但是贪污治罪条例的收容人，哈、哦，他占我国60000人的这个收容人比例是总数是0.8%，等于是说他的总数是400-500位，结果竟然有211位在我国各个明德外役监、八德外役监、自强外役监里面，好，所以这当然会让这个社会感觉就是说，哎，奇怪，那难道贪官或者是这些重大经济犯罪这些靠板滑的人，好，那他就可以去外役监，然后他就可以去缩刑，然后放假，然后那个缩刑越缩越快，就过不久就假释又出来了，然后去坐享他的犯罪所得啦，好，所以我想这是非常不公平的部分，好，那所以以上我们报告到这边，希望能够取得各党团的支持，然后能够把这一个圈毁实据这个部分能够具体化，好，谢谢院长。好，嘿，我看安尼这里，啊啦，五，好，可以，回来。啊，院长、各位同仁以及那个我们的行政单位啊，容我那个发言一下哈，不会耽误大家太多的时间哈。简单来讲几点呢、啊、哈，为什么这个那个我们提出来了一个那个修正动议啊？最主要原因我来回应一下哈，从刚才邱委员到两位邱委员的那个主张呢，还有我们法务部次长的意见呢。第一个就是其实邱显智邱委员刚刚前面提到了哈，就是这个外役监呢、啊、其实它真正来讲它就像是一个豪华的监狱。今天我们到底虽然教化是一个重点没有错，可让民众的感觉呢，就是外役监呢基本上它是僧多粥少，所以外役监的它能够容纳的这个场所呢它是不足的。可是呢很多人都要去，我们虽然可以闭着眼睛骗自己讲说哦它这个只是一个教化的中间的过程，但是我想全民都知道，全民都知道，就像刚刚邱显智委员提到的，你要有关系你才有办法能够进到外役监，你才能够拿到好的评比。所以当次长提到说哎，法律的规定还是让他有现行的法律规定，只要我们将来这个审议的这个委员做得好，也就是说次长脑筋想的是什么，他想要把原来法律明文规定的部分呢，他想要把它变成法律授权，也就是说现在的规定还是维持不动，然后谁去做这个决定，还是行政单位做这个决定。但我要讲的就是很遗憾，现在全民呢对于行政单位把这样的权力呢给行政单位，从过往的经验来看，我们没有看到真正外役监达到它的功能。好，我们举个例来讲，外役监呢现在里面最多的成员是哪里的成员，是犯什么样的罪？虽然次长讲说哦，这个贪污治罪条例呢基本上来讲太笼统，可是从统计数字上面来看的话，外役监里面的成员最多的是什么？是犯贪污治罪条例的成员啊、哦、所以为什么我们在修正动议里面我们坚持一定要把犯贪污治罪条例的排除在外役监的这个的适用的范围之内，也就是说只要你是犯了贪污治罪条例的人，你就不应该能够享受监狱里面的豪华的待遇。所以这个是我们认为贪污治罪条例应该在排除之列的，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邱委员提到说哎呀，这个知识体大啊，所以呢我们应该把累犯的部分呢，只要它不是很严重的，我们还是让它可以去。如果今天外役监是符合，是所有符合资格的人
都可以到外役间的话，那么我也不反对。但问题今天外役间呢，它是僧多粥少，也就是说很多人都想进外役间，很多更适合的人都想进。那这个时候呢，比较这个很多人里面呢，我觉得累犯不管他是轻还是重，他就是累犯。他如果真正能够教化的一个情况之下呢，他就不应该是累犯。所以这个是我反对的原因。另外一个呢，其实还有一个事实的部分是什么？我记得在朝野协商的时候呢，这个法务部曾经提到，其实他现在在整个全面检讨这个系统整个制度，如果法务部现在是真的在全面检讨这个制度的话，那我也看不出来有什么的一个急迫性，说在这个把累犯的轻，就是说他的前面被宣告的是轻罪的情况之下，一定要在这个会期里面通过，我也看不出来他的这个必要性了哈。所以简单来讲呢，虽然次长刚才也提到说，哎，对于我们提出来的很多的东西，他也都是觉得说，哎，这个很重要，将来在遴选的过程当中，他也都会纳入考虑哦。但是我非常非常的在这里遗憾的说呢，这些的承诺呢，我们都没有看到，包括这个利息降低的部分呢，也被封杀啊。包括昨天我们认为，就是说对于现在的宅经济的情况之下呢，这个性侵的影片，其实对于性侵的被害人来讲，每一次的播放都是对于这些的被害人的一次的凌虐，所以只要多一个观看的人呢，对他的凌虐就产生。在今天我们政府把绝大多数的资源放在保护被告，我们的资源放在保护被告上面，相当于我们的80%+的部分全部都在保护被告，但被害人拿到的资源呢，只有16%。以现在的一个状况来讲，我们希望把性侵，不是只有因为你的其中的一条是性侵嘛，对不对？所以我们只是说把这个性侵的范围拉大。如果你有用影片的情况之下，然后不管你是获利还是不是获利，虽然他的罪责是轻的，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在礼拜三的时候希望把他的罪责拉大，但我们看到罪责拉大部分的提案呢也被封杀了。所以简单来讲呢，如果你今天要用说性侵的影片呢在网络上面的散布，因为他的罪责不够重，那我必须要很坦白的讲，他今天为什么罪责不够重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提案加重他的罪责的部分他被封杀。如果你去用封杀一个加重罪责的提案，然后今天再来讲说因为他的罪责不够重，所以他不应该在外役间的排除范围之内，这个真的很难让全民能够幸福。这以上提供院长和大家做参考。院长，好，谢谢李委员。院长，我来讲一下哈，那个有关于外役间第四条条文的修正草案哈，那我们在委员会跟在这个政党协商的时候呢，大家大概就同意，就是我们今天所处理的这是以第四条为主哈。那我非常对于那个邱显智委员所提到的这个部分呢，我觉得非常同意哦，因为他有发现到说我们这个法务部矫正署啊，在处理有关这个外役间的遴选实施办法里面呢，尤其是包括这个贪污或重大经济犯罪的圈毁实据里哈，虽然有符合外役间的若干的资格哈，但是呢，看起来在执行层面上呢，确实是很多到外役间去服刑的人呢，他缴回的这个所谓的贪污所得的比例非常的低哈。那我觉得这个就是我们在执行程度上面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困扰。所以我们在上次政党协商的时候特别提到，在附带决议里面，如果我们把这个所谓的贪污罪、重大经济犯罪这些圈毁实据的具体认定标准呢、啊，也就是说这些认罪的受刑人呢要缴回一定的比例，但是呢，如果缴回一定比例的话呢，是由法务部来做认定，或者我们矫正署来做认定，我觉得比较不妥当哦。虽然是放在附带决议里，但是我觉得说是缴回所有的数额的话呢，这样子可能对于外界啊。人家大家会觉得说，在外役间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呢，不要造成是好像有这个特权哈的方式呢，我觉得这是我们可以接受的一个方向哈。所以我希望说可以按照原来我们所说的这个第四条的修正案哦，把这个数额的部分呢再重新调整一下文字哦，然后呢符合这个遴选标准，然后再强化我们这个外役间小组的审查功能啊。我希望这样的方向呢可以获得包括国民党党团还有时代力量的党团的同意。以上发言，谢谢。好，阿里，阿里，今嘛呢哈，看起来就是一条第四，
就第四条一条而已嘛。那国民党的讲法和时代力量讲法又有差别，他们本党的讲法有差别。但是，那时代力量就是说这个犯罪所来缴回，哈、哦，牵违实际了。啊，这一部分我们同意有附带决议把写清楚吧，哈、哦。这部分等一下，等一下大家看一下附带决议。至于一个人委员所提的，他是连累犯也不可以，哈、哦。然后这个性侵的啊，性侵刑法二二二这已经修了嘛？这啊，没有那个等一下，请法务回答。对，那不是，那个是二二本来今天也可以删除，但是他黄孟凯所提的嘛，但是条文我们都没有意见。我知道你听我们讲完。对，那一部分就说明栏可能要再调整一下而已啦。哦，黄孟凯所提的嘛，刑法二二嘛，好、哦。好，这个那这样来了哈，大概各党立场都很清楚嘛哈、哦。那当然，我希望说大家能够有一个共识嘛。就你说这个外间里面市场，大家要无限上纲的话，也外一间里面也很多这个换血霸法的很多嘛，是不是？你特别说这个贪污，当然我们知道这贪污犯要缴回犯罪所，要缴回比例哈，没有关系，这可以定。要怎么缴回那个定，因为要法院宣告嘛，宣告他有主从犯的问题嘛，那有的早就被扩被列法院那个扩到没收走了吧，好、哦、啊，我也是主从犯的比例不一样嘛，所以这个部分当然法务部会去把它定一个标准出来嘛，好、哦、所以我们用附带决议来处理嘛，法院先、是我表示一下哈，因为重点你这里、個当然就是说法务部哈，它有一个这样的说缴回一定比例跟一定数额啦哈，那这个当然我们也是肯定说这个是一个进步嘛，就是说他也认为说这严厉说贪污罪哈，重大经济犯罪哈的受刑人需缴回一定数额比例，然后的犯罪所得，然后才符合遴选的资格。但是我的问题会是在说，因为立案内地的变形，所谓的一定比例跟一定的数额，就像刚刚刘委员讲的，就立的都是你的机关在做决定嘛。好，那对这个是啊，我的想法就是说，因为所谓的一定比例跟一定数额，那个就不确定。而且我举一个例子，比如说立功请功这个胡锦斌这样嘛，这个台中高分院法官胡锦斌这个状况，那后来这个看起来就是说他有那个财产来源不明或怎么样，有三亿，好，啊，但是这三亿，啊，你而且那个看起来就是他确实在有查扣嘛，好，那这个状况你要让他缴回多少，这是个问题的。而且说实在的，我倒过来想说，这个要他缴回来本来就是应该的嘛，因为也有一些哈。这个贪污治罪条例或者是重大经济犯罪的例子，就像刚刚总召讲的，他是没有宣告没收的，有啊，有这种例子。那宣告没有宣告没收的，我们当然不会去处理这个部分。那有宣告说要缴交犯罪所得，有犯罪所得这个部分，好、哦，那确实有这个一半的人也有缴哦，猫一半的人有缴，不是没缴，好、哦。然后重大经济犯罪这个，我是觉得非常的。不应该，就是他96个人里面缴的人才9个人嘛，所以我也是认为说，应该是要让他缴回比较妥当啊，啊，不然你制度设计，你又说一定比例，那一定比例没不一解人都拢无敢换呐，对。主席我说明一下啊，主席我说明一下。好，请法务部。那针对邱显志委员所提的这个，可能有点误解了。我们不是说各监狱自己去判断，将来我们会在我们这个初代决议里面有根据委员哈那个协商的时候提出，在二四第五行说要在外役监遴选实施办法，这是法规命令啦，这是外役监条例授权定的，好遴选办法法规命令里面去定明确多少爱偌济，多少爱偌济，这观众来去受扣了。好、哦，你讲白点哦，不是各建议自己判断哦，要定一个法规命令，将来还要送立委备查的哦，哦，所以这个是还是要给立委来监督的，对，因为在这里哈、哦，如果说全部排除，因为刚才总召也提到说，啊，有的人
共犯、帮助犯、共同正犯、帮助犯，啊，这大事唔知影，有的人提咧招招落啊，大开招落啊，细汉离家，类似这个呢，我们肯定要在从实务观点来写，在办法里面把它明定了。好，跟委员、跟邱委员先说明一下，不是说各间自己判断，不会，将来要统一规定，也就是说。在这个母法里面呢，没办法详细规定的呢，我们在子法里面明文规定要送立法院备查了。所以这一点总那个总召的话，您可以在这里面来做处理哈。那至于那个李桂明委员所提到的外一间不是做爽间豪华间的，事实上他也很蛮辛苦要去做工作的了。基本上的设计是这样，所以呢，他只是有缩型跟外出啊。那至于说缩型呢，也有按照他级数级别。来做不同的考量的哈，也是说鼓励他能够早日回归社会。那刚才邱贤志委也提到说，为什么贪污罪的人去的那么多？事实上，贪污罪他本刑就很重，最轻的徒弟都要五年以上了。所以呢，基本上呢，这些比较不会逃亡的哦，在里面呢也比较遵守规矩的人哦，才会说被遴选去，而且他的数量本来就在总。我们在六万多个收容里面呢，它的数量本来就比较少，所以看起来它的比例就因为不能也它乖一数啊了，比那些杀人放火的可能还属于容易教化的那一个级别嘛哈，而且出来没有再犯之余，因此呢才会看起来比例。那至于说那个没收的比例呢，我们刚才有一个资料给各位参考，那事实上有的是刚才邱委员也提到了，说没有宣告没收。这里面有的是没有宣告没收，有的是有宣告没收，所以那个比例我们将来就在这个遴选办法。这个授权的遴选办法里面详细明定，把它分级分类的处理。那这一点呢，在定的时候呢，我们也参考各位委员的意见了哈、哦。那至于李桂明委员提到说，我们不是全部反对李委员的修正，包括民法、刑法，像刚才提到的说利息，我们已经函给各部会在做处理了。那这个刑法部刚才已经报告过，法务部不是反对，是在刑度上面能够再做落差上的处理。那这个呢因为没有牵涉到换。法院宣告没收犯罪所得的问题啊，是属于行为犯行为的问题，那所以我们是做在个别的处理，跟这个外界来做脱钩处理。以上报告。是啊，哦，不好意思，我，OK。我可不可以我讲完对，赛北，好，谢谢。啊，李委。啊，谢谢院长。那我节省时间哈，简单来讲呢，那个我不太赞成刚才次长提到的问题啦，就是说外役间是不是豪华间？我觉得你可以讲说它不是豪华间，在全民的心中它就是豪华间了哈。所以这个它是一个比较的问题。你讲说他要辛苦，因为他要工作什么事？可是相对于其他在一般监狱的人，他是豪华监，所以我觉得这一点上面来讲，真不要再花时间上面去讨论。第二点呢，我要提到说，现在次长一再提到的就是什么？他希望把原来法律的明文的规定呢，他一直讲说，你不要明文规定了，你就授权给我行政单位，我行政单位会去做这个外役监的这个实施办法的时候，我会自己考量。但我认为啊，我们立法院呢不应该自我矫戒了。简单来讲，本来这些的规定就是立法委员的权利，也是立法委员的责任，所以应该法律明文规定的事项呢，它就应该是法律明文规定，而不应该授权行政单位。更何况什么呢？刚才次长前面提到说，不管是对于人民的利息的降低，这个已经在行政单位三十几年了。三十几年，行政单位如果这么有担当的话，为什么到现在他还是过不了？然后我们礼拜三提到的这个性影片的散布的部分，行政单位也说啊，我们在考量了，我们在整合了。但我要请教一下，就是说，那个案子其实从上次修正到现在，从原来的条文规定的时候，手机不是这么发达的情况之下。定的条文到今天，这些的影片，性侵的影片可以随时透过手机、透过电脑随时传播的时候，法务部说你很认真的在考量，但是考量不能够解决问题啊。要真正的解决问题呢，我们要让它入法，也就是说让它入法之后，行政单位就没有任何的理由它可以去包庇啊。那当然，其实我认为对行政单位也好了。为什么？因为将来你想要拒绝别人的时候，你于法有据嘛。
那否则的话，这么多的官说进来的时候呢，要你给你施压，要你修正这个外衣间条例，让这个有钱的人他才能够去，我觉得这个都不对了。因为民间基本上今天的观念已经是说有钱判生，无钱判死嘛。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难道还要再让老百姓？你刚前面提到说啊，这个缴钱钱缴回，从我的角度上面来讲，其实我跟你的那个态度呢，有一点点像，又不完全像啊。你犯罪所得，你就该没收嘛。那你没有没收的话，你就是应该是去讨论你为什么去没有没收，而不是讲说你没有没收，所以你在外衣间的部分啊，我给你拿回一点点。我觉得这个都是不对的态度。我觉得我们要做对的事情。可以说有不同的逻辑了哈，好不好？那院长，好，那就第四条，因为大家的意见都不一样，各党团都不一样，所以第四条我们就保留送到院会表决，好了，好。啊，第十四条的部分就不予修正，好，维持现行条文，好，就这样，好，谢谢大家。好，正点，正点，前面还有，后面还有，后面还有，要下去插工程会组织法，工程法，插卡。不必啊，你插卡一下，人走到在这里面按了、啊，按也是差不多，看结果不影响了。不影响。后面的灯，这个不但全面是照这个方式，有了，有表决了，有表决了，可以下去插卡，下去插卡。休息十分钟。不要了，再休息了，下去插卡。没关系啊，那个表决反正是不影响结果的，表态一下。老百姓不知道。要问找文件，我来决议。我们今没有插了，你。不了，快点。好了，休息五分钟，来，你个狗了，你们个造孽。五分钟。快一点嘛。五分钟吧，这个要让他们上来一个。好了，插卡就好了。稍微稍微回答，好回答。
好，那好，我们就继续开会。我现在来介绍这个介绍司法院林辉煌秘书长，还有司法行政厅许文华厅长，行政诉讼及惩戒厅简慧娟厅长哈，还有监察院监察业务处副处长吕云吕副处长，行政院人事行政总处主编人力处李花书副处长，全序部法规司雷成副司长，全审司王永大副司长，行政院主计总处公务预算处刘家伟专门委员。好，介绍完毕，我们现在就来进行这个公务员惩戒委员会组织法修正草案的来意见。院长，各位列席的代表哈，有关于公务员惩戒组织法哈，惩戒委员会组织法以及工程法的部分呢，这边这个是法官修正以后相对修正的，好，也是司改国事会议的里面所提的哈，当然这个是没有比较没有真实性哈，那当然现在目前为止哈，早就发了，在委员会有保留八条，出了委员会以后大家协商只剩下一条，就是第九条有关于主好这个。这会计与统计是不是要合并一个人的问题哈？那一个人委员有意见嘛哈？那今天我们是先注意这，是不是只有这一条有意见？好，这重点在这里哈。那至于惩戒法，等一下再谈好吗？先谈组织法哈。因为这相对的一个人委这些通过以后，一个人委员所提的有六个案子名称的更改、惩戒法庭等等，那也要一并要处理的哈。所以我们今天大概问题相对单纯了，那大家交换一下意见好不好？好，应该争点是在第九条了，那是不是其他条文我们就先通过？好，先通过啊，大家集中精神来讨论第九条。好，那其他条文就通过哈，就第七条、第八条、第十条等十一条、十二条、二十一条、二十四条都照。这个司法院提案通过这样，好，那我们现在讲第九条。第九条，看大家有没有要再表示意见，可不可以？其实第九条的地方哈，跟院长还有几位那个可能今天是第一次听到的原因的那个长官哈，报告一下，就是说那个。我们一直在强调吼，当初我们不是说刻意的反对第九条，不是，我们是去做的那个统计数字哦，发现就是说公务员惩戒委员会哈，他的这个一个那个案件的那个成本呢、其实是非常非常高的，我忘了，我今天没带数据，好像一个案件要四十几万了哈，所以它造成的一个结果，我们认为说把这个资源呢，它等于是不必要的一个浪费，所以我们才建议说，如果他要把这个钱花呢，就应该花在刀口上，比如说他可以多一点点法官，多一点点法官助理，但不需要把这些人员的配置呢是摆在这个行政的这个单位，比如说他是要制科员这个多少人，然后检任多少，我们会建议说有这些，因为现在尤其是疫情的关系，国家很多的钱在钱要花在刀口上嘛，所以我们并如果我们有这么多的资源，其实我是不会反对的啊，如果我们的资源够，我是不会反对，但只是说因为现在资源不够的关系，所以我建议就是说这个东西呢，我们把钱好用在比如说你增加法官的人数、增加法官助理等等这方面呢，我的建议是这样子。还有没有其他意见？这个哈、当然资源的问题嘛哈、第一个要谈就是说，现在在这个组织法里面这样修的话，相对的可能说各级法院都要修啊、那人总数也给司法院有多一千个名额嘛哈、一千个名额啊，所以
释放在现在在沿河上面是没有问题的哈、哦。那因为有多了嘛，然后说没有多这一千个名额，我们就再来考虑嘛。那既然我你这个修，其他都要相对很多都要修了，哦，那这个可能大家再斟酌一下，好吗？来，请。谢谢主席哈。我们想今天在审查的这个惩戒法院组织法，那事实上就是一个公务员惩戒委员会组织法，我们去调整修正的名称。那不只是名称的修正哦，将来这个惩戒法院，它是执司全国公务员，还有全国的司法官的一个评鉴跟惩戒。那在去年我们通过法官法之后，法官的评鉴还有法官将来的一个这个职务法庭的审判相关的人力都相较于以往要重得多，这也是我们给惩戒法院的一个责任哈。那所以说当然这个资源要有效的运用，但是将来惩戒法院所担任的这个职责哈，显然不是当初不是现行的公务员惩戒委员会他担任的这个责任哈，所以要希望说在野党能够在这部分再多予考量。另外第九点，在协商的时候，他们的意见是希望把统计室这个主任拿掉，但事实上在法院的系统里面，会计是针对法院的相关的一些财务的支出或者一些预算，统计是针对案件的计算，所以有它存在的必要。所以当初第九条我们在协商的时候，我们会建议说会计是跟统计是还是有需要置主任一名的这样一个理由。那还是要请在野党能够考量，现在这个惩戒法院组织法它的功能，它所担负的职责已经不是原来公务员惩戒委员会这样的一个职责，那希望能够顺利来支持这样一个法案通过。好，我看把阿土庄送院会处理好了，可以当个说服对吗？送院会处理好了，好了，我们说我们很感谢啊，周兆伟刚刚的发言了哈，我们确实在法院端呢、啊，统计业务有它特殊的需求啊、要做不断的做案件的统计跟分析了，以供将来我们决策的参考、好，那就送我们就送院会处理了。可以，还是要这个有没有坚持？怎么样？应该还好了。我们今天后面有六个案子也一定好，那就照司法院的意见通过。好，谢谢。跟李委员谢谢一下。就是感谢李兆伟。好，不要跑长程就好。好，那还有照之前的协商，还有一个党团的协商结论通过。好，那就我们这个有关于公园惩戒委员会组织法，我们就全部就照五月六号哈党团的协商结论通过哈。好，我们接下来就是惩戒法公务员惩戒法修正草案啊，看，请大家好看你们去发表意见。惩戒法哈，我们感谢刚才你各位委员能够组织我能够支持。那惩戒法上面，当然我很希望哈，你各位委员能够支持的、啊。那剩下两条而已，这100多条哈，剩下两条，今天也要面对这个条文哈，因为66条相对的哈，联动到78条，那这方面的问题啊，当然是最后就是说啊，上诉哈，有关于上诉的问题哈，那是不是要那其他法令也有不同的规范呢？哈，那有没有影响判决结果？当然是一个很重要。啊，所以这次在第四项里面加入，第五款里面加入，第三项第五款里面加入，影响判决结果的啊这一部分，那其他法令上面事实上相对的刑法上面都有相对，那请司法员说明一下，因为。这个是66条跟
78条了，就是整个工程法的修正啊，这一次是为了要保障我们公务员惩戒他们的诉讼，公务员的诉讼权利。那么要改为一级二审，就是增加上诉审。那么也希望能够赶在7月17日啊，跟法官、检察官的职务法庭啊，同步来实施一级二审，是这样的需求。那么关于66条，跟78条，就是我们李桂敏李兆伟所指教的部分啊，那个66条，这个李委员希望说那个第三项的第五款啊，那个后面足以影响判决之结果啊，那个要删掉。可是这个部分呢，我们为了要符合平等原则，希望能够维持了哈，因为在法官法59条之3，第二项的第五款，它就是判决不被理由或理由矛盾足以影响判决之结果。那么我们希望说，不管是在公务员的惩戒案件的上诉，或是检察官、法官的那个职务法庭的上诉啊，那个都能够一致的标准。好，谢谢。好，来，请李兆先。主席，那个各位同仁，那个我想再借这个机会厘清一下哈，就是说，我为什么会建议，就是说足以影响判决结果这个字要删掉的原因哈，跟主席报告，那个司法院秘书长这样讲哈，我真的是很讶异了哈，为什么呢？其实他应该比我法条更熟哈，刑事诉讼法、行政诉讼法、民事诉讼法里面的类似的条文里面呢，都是只有判决不被理由或理由矛盾，没有后半段这句话，没有足以影响判决的结果，没有哦。啊，民事诉讼法、行政诉讼法、刑事诉讼法通通没有啊，他只有引用一个什么条文呢？他用法官法，因为法官法是才修正的。在法官法里面的时候呢，修正的时候呢，他就加了这个条文，所以呢，他说因为这个是公务员，那个是法官，所以应该要平等，所以呢，在法官法里面有，所以在这个公务人员惩戒法里面也应该比照法官法。可是就像我刚刚讲的，如果真的是平等原则，其他的诉讼法里面为什么你今天规定的当然违背法定的规定的要件是不一样的，它不应该嘛。所以我的那个对司法院来讲，司法院在沟通的时候他也讲说，他说哎呀，将来我们都是要这样子，要诉讼的经济司法资源的不要浪费。我刚才在前面一个案子的时候，惩戒组织法的时候，我说资源不要浪费，因为民众对于司法的不信赖，对不对？他说哎，这个资源已经有了，对不对？可是在这个地方呢，其实真正影响到公务员的部分呢，他又讲说哎，他的这个资源呢不要浪费。所以我觉得是不同的标准啊，既然你今天要用标准，就又给他用一致的标准。如果你今天真的要加这个后面几个字呢，其实我已经很多次的具体建议司法院，你就把同样的条文，民事诉讼法里面、行政诉讼法里面、刑事诉讼法里面同样这个条文的这个后半段理由矛盾之后都加同样的，他就所有的东西全部都是一致了嘛。但他不愿意，他不愿意。但他既然不愿意，就有他的一个理由嘛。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要么我们为了法律的一致性，要么就都有后面的足以影响判决结果，要么就全部都没有。所以我反对了。好，谢谢邱总召，来让邱总召讲一下。他说要让我先讲。好，你。我是问另外一个问题。好，我来回应一下李桂敏委员。这条啊，其实它虽然是上诉审，但它的上诉的制度跟我们现在民诉跟刑诉的二上诉审是不一样。这个等于是最后三，就是最后的终审。那为什么呢？我们在之前这个有关于这个惩戒的部分，事实上只有一级一审。但后来我们参照了大法官会议解释刑诉的部分，我们给他一个救济的机会，
不能就是只有一审的确定，我们给他一个救济的机会。但是因为在惩戒法院的设计，我们就是一级二审，所以他这个上诉审等于是最终的审，也就是法律审。所以他这个法律审应该我们回到行政诉讼、民事诉讼跟刑事诉讼，他的法律审一定是最后，你纵使有判决不被理由或者是理由矛盾，也一定要有足以影响判决的这个结果，才会被肯认为有上诉的理由。所以这一条的设计就是在我们的民诉、刑诉、行政诉讼的三审的上诉理由的一样的设计，所以并不是说这个部分有任何的一些错认。那另外当然也要跟法官法一样的这个设计，在法官法，因为将来我们的惩戒法院它是直司全国公务员的惩戒，它也是直司全国司法官的一个职务法庭的一个评鉴跟审判，所以当然要维持一致。而且这边的上诉审就是我们一般的普通的刑事诉讼、民事诉讼、行政诉讼的三审，那三审的理由，你的判决理由矛盾或者你的判决不被理由，都要有足以影响判决的结果，这样才能够去确认，因为是法律审，你才能把相关的资源放在刀口上，而不会让全部的案子都上到二审，然后造成相关的一个法院的这个资源这个负担过重，没有办法达到法律审，然后确认法律的这样的一个效果。那跟大家说明一下。好，谢谢。好，谢谢院长哈。秘书长想请教哈，这个第二审就是如同刚刚这个周委员说的，第二审就是法律审嘛。好，那但是第二审是法律审了，你在七十四条这边，它规定就是应以原持辩论为之嘛。第二审就是原则上第七十四条，惩戒法院第二审之判决应以原持辩论为之。你看一下。对嘛，哈，对啊，所以这是大大的进步哎。但是现在问题是说，那这个应该要平等原则啊，就是说在现在最高法院的民事或者是刑事的部分都没有行原成辩论啊，对吧？这个一般的老百姓他都不知道说，哎，到底分到哪一题？从前还有保密分案呢，那现在也都没有行延迟为之，而且也是法律审。那这个地方当然这个是非常肯定啊，哈，就是法律审。但是这样的规定，大家会不会觉得说，哎，那对公务员对这个都比较好，那对一般的老百姓，这个民事或者是刑事，尤其是刑事，很多都已经这么严重的这个状况，连刑事在行这个死刑的量刑辩论的时候，被告都没办法到庭，对啊，所以就这个部分的话，是不是应该第一个啦哈，应该也要去检讨说现行的在其他的法院民事或是刑事的法院的法律审的这个部分。好，应该要让他可以有延迟辩论的机会吧。而且这个立法理由我觉得写的也很好，就是就法律问题进行辩论啊，更能发挥法律审的功能啊，非常非常同意耶，你要有意思吗？好，那好，这是第一个啦。好，第二个就是我要问的是说，那现在一审然后二审嘛，好，那上诉到二审之后原则上是自为裁判还是说原则上是发挥？因为那个条文的设计是说，有下列情形的时候是自为判决，七十九条的规定就是说，哦，它原则上经废弃原判决，有下列各款情形者，惩戒法庭第二审应就案件自为判决啊。那所以它的状况是说，也有可能是，应该是说也有可能是再发回到一审嘛。这个状况是不是可以说明一下？不是，就是这个规定就是在七十九条。对，跟对，然后但是没有，就是他说七十七条的规定。就是在七十九条规定的那两款的事项啊，应该是第二审要自为判决。对，所以也有发，就是有两种嘛，一种是自为判决，一种是把它废弃发回。但是你这个制度的设计不是说它就是只有一审、二审，而且它就只有一级，它只有一个法院嘛？
那这样的话会发回到原来的，那个怎么处理这个回避的问题？就是说不是又是原来的人在处理吗？我刚刚是想要说，你这个跟一般的这种法院好像不太一样，那发回之后是怎么处理？我们那个在一审呢有设两个天，嗯，那原则上不能够发回两次，啊，不然你就重复了。那第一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你是不是会考量说，对呀，连判到都已经那么严重的犯罪的最高法院还不愿意行延迟辩论啊，但是你在这个地方显然74条就规定说原则上是要行延迟辩论嘛，那这样是不是变成保护好像公务员比较受到比较好的保护啊，那一般老百姓即便都已经有这么严重强制辩护案件的，还是没办法在最高法院行，尤其是有一些案件，秘书长你也非常清楚，比如说今天早上讨论那个猎枪案，他例外的情况就有给他有法律的延迟辩论的机会嘛，但是一般的案件99%的案件都没有办法在最高法院行延迟辩论了。再跟委员报告，在这个大法官4/442号、5/74号都有提到说，诉讼案件的种类性质、诉讼政策的目的啊，还有诉讼制度的功能等因素。那么，通盘研议以后，各个诉讼法的法律审上诉要件，可以做这个合理不同的规定啊。关于是不是要行延迟辩论呢、啊，应该也是相同的道理。不过我们一样，我们会持续的检讨。感谢委员指教。好，再讲一分钟，就是说哈，本质上相同的事物应做相同的对待，本质上不同的事物应做不同的对待嘛，对不对哈？啊，所以就是说，根据诉讼的种类，这我同意，但是从这个地方看不出来，就是说刑事、民事或者是说公务员的惩戒，他在法律审的部分有什么理由可以做差别待遇？因为它都是一个法律上的争点嘛。那法律上的争点，只不过是说这是行政法上面的法律上的争点，还是一个刑事法上的法律争点，或者是民事法律争点，都是一个法律上的争点呐、啊。所以你这个判决的，你这个理由74条理由是说哦。那因为就这个部分法律审哈，然后能够行延迟辩论的话，事实上比较能够这个取得提升当事人对裁判的信赖嘛，好，那更能够发挥法律审的功能，这完全同意啊，所以我觉得是没有差别待遇的理由啊。好，我讲一下好不好？啊，我要等一下再。不，我做个。尝试性看能不能整合一下，好吗？啊，不行，讲，来，好，李委员，对，我要厘清一下哈，刚才那个周盛明委员讲的，好像听起来好像有道理哈，但事实上绝对不是，绝对不是，因为我刚才不是前面没有把法条的那个条次讲出来嘛哈，我现在跟那个主席报告哈，民事诉讼法啦469条，刑事诉讼法379条。行政诉讼法243条，它讲的是什么东西呢？它讲说什么样的情况之下是判决当然违背法令啊？当然是你判决违背法令，他才继续审，说你是不是法律审嘛，对不对？所以他跟你是法律审，他刚刚讲了一个结论是讲说，哎呀，你只要上诉到第三审，当然是足以影响判决的结果。但不是啊，你去看他所有的条文里面，都只有他的前半段，判决不被理由或理由矛盾，他没有后半段。那按照司法院秘书长，他刚才一进来的时候，他起头都讲什么？他说要平等原则啦。可他的平等原则事实上是不平等的哦，他的平等原则只是单纯用他法官法在最近修的法官法上面他加了这句话，居然没有人去删，然后他就说因为他法官法加了这句话，所以他今天也要加这句话，这个是不对的嘛？你应该是说法官法错了，你现在应该是去改法官法嘛？那如果说你今天要对于什么是当然违背法令这样的一个情况，你就应该是所有的条件都一样。所以我有一部分也赞成邱显智委员讲说，应该大家都一样平等适用啊，怎么会有你老百姓适用的东西，你的游戏规则是一套标准，然后你公务员适用的是一套标准，法官适用的一套标准，这个怎么对呢？人民是台湾的主人，
所有的标准都应该一致性，这个才叫做平等，这个才叫做平等原则。以上，好。好，我看这样差不多，这个大家的意见都已经充分发表了。我想一下，好吧。来，总召。我想大家都在怀疑是真的哈。那把刚才我也谈到嘛，这实际上又就相对78条嘛，哈。那刚才李桂明所谈的，当然我们要谈几个法，啊，民诉、刑诉嘛，哈，啊，行政诉讼嘛，哈。那行政诉讼还有当然好官法嘛。当你谈到行政诉讼23的时候，你没有相对来看行政诉讼258嘛？你看258就知道，这连接起来就影响判决结果，要影响判决结果嘛。那所以我是觉得刚另外。就是委员讲的，最高法院的部分有关于民诉啊、民事面的问题嘛。那现在当然刑事案件是原则不要也可以，民事案件一定要嘛。但是看法院将来这个要改进嘛，哈。民事起码一定原则辩论嘛，最高法院刑事的原则是原则和例外的问题嘛。那这个当然要改进嘛，好不好？好，李委员来。那个总召，真的，那个你的幕僚哈，给你的那个资讯哈，其实是我跟你讲。没有，你看258嘛，好像刚才看258。对，你讲没错。可是总召，你在他在这个公务员惩戒部分，他78条的这个部分有同样的规定啊，他有同样的规定啊。他的78条是相对于第二项嘛，那个是。一样有类似的规定，所以我的意思、就是、那是相对违背法律嘛？所以我们第三项谈的是绝对违背法律嘛？不一样啊！你七八条这对不是这对应的是第二项嘛？怎么着？78条的地方也一样讲说哈，一样讲说不影响判决结果者不得废弃原判决嘛？所以意思就是说，你78条已经有了，你为什么需要在现在的66条的地方还要再加上去？不需要嘛？因为行政诉讼法呢，就像总召刚才前面提到的，它243条是在讲说什么是当然违背法令，当然违背法令里面没有这个加这个足以影响判决结果啊。它是加在哪里？它是在总召就是你讲的258条的地方，它是在那个地方规定。所以在我们这边的规定的情形呢，也是一样，66条的地方呢，它是。你不应该有那个足以影响判决结果，他在78条的地方呢，他已经有了嘛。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并没有规八条应该相对的是66条第二项嘛。是，但我总之我们谈的第三项的问题嘛。总之我跟你报告了哈，就我的建议就是说啊，你的所有标准一致了哦，不要做不同的标准，好不好？谢谢。哎，我们刚刚那个李委员提的哈，那个刑诉讼法243、258确实是这样的搭配的，但是那个部分就是说我刚刚提的，我们不是没有那样的立法规划，我们在法官法跟这个公务员惩戒法，那我们修过以后，刑事诉讼法。民事诉讼法、行政诉讼法，我们也都会在上诉三审的要件里面啊，我们渐渐让它趋于严格。只是说，那个这个要我们一次就把所有的法案送进来，这个我们有一点困难。在时间上我们有一些困难。啊，我再强调，就是说那个我们将来上诉三审的这个三部诉讼法，事实上我们虽然都会。往严格的上诉三审的要件来修正，但是基于442号、574号，大法官会议解释的精神，我们在上诉要件上是会有一些落差的，没有办法，因为没有办法按照李兆伟的意思说，我们完全用同样的字眼，但是严格化上诉要件，这是同样的目标啊。谢谢。好。已经有充分发言哈，然后意见很不一致哈，我们是不是就送院会处理，好不好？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就这个很多人为了这一条，这个条100多，没有，所以我有个100多条、啊，主席，我有个具体建议了哈，用三都上面有的对了，就是对我的建议是什么样子呢？我不能够认同你对。
大家你的条件是差别待遇，我觉得这个对老百姓绝对不公平。像刚才那个邱显志邱委员也提出来了，对不对？所以我很微薄的一个要求是说，你的民事诉讼法、刑事诉讼，因为它各自都只有一个条文嘛，对不对？如果你真的认为这个足以影响判决结果是必要的，你就民事诉讼法、刑事诉讼法、行政诉讼法这三个条文，就我刚刚讲的469条、379条、243条，你就送上来，你就送到立法院来，而不是说只有讲说，哎呀，我们会这个研究什么东西，因为太多的条文研究了几十年了也没有结果了。好，所以你就是，如果你真的有诚意要用平等原则的话，我的建议就是说，条文很简单，它其实一点都不复杂，它只是多了这几个字，你就把它送到本院来啊。好，有人去怎么样？好，我们就送院会处理了。好，好，那我协商结论，协商结论呢、啊，我就先读一下哈，看大家有什么意见啊？就《公务员惩戒法修正草案》协商结论，第66条、第78条保留送院会处理，第5条。第18条、第44条、第51条条文予以修正，详如附件。第19条、第12、第20条、第27、第31、第101均照司法院提案通过。那立法说明修正部分啊，就请大家看附件。那审查会保留附带决议一项予以修正啊，也请看大家看附件哈，详如附件。其余均照审查会审查结果通过。好，没有意见的就照这样哈。好，谢谢大家。先还一下，先还，先提一还一下。都补完嘛？可以补完。他那个78条其实是相对违背法律，不是接，当然违背法律。对啊，那是。